你不要发疯！发疯？发疯的是你，一直都是你呀，是燕京城呐。你对我使了什么妖法？我怎么可能对夫君使用妖法呢？我就是想帮你擦擦汗而已。刚巧啊，这手帕上沾了一些迷香草。你这防着我？我防着的是那个剑士。你我怎么可能害你呢？裴苑这个姑娘，我知道你不中意，尤其是脸被毁之后，原来是3分任性，现在是9分怨毒。娶这样的女子为妻，我知道是为难你了，但是你必须要忍，忍到时机成熟。人和人之间的关系其实就是互相利用。你娶她是为了她娘家的根基，一旦你在京中地位稳固，以裴苑的性格，将来只能使坏你的事，绝不会帮你。到那个时候，这包猎魂散就派上用场了。难道父亲要我？你只需记住一点，行事必须要谨慎。一旦用上这波东西，必须要找到一个替罪羊。如果他们没有怀疑你，他的死就会给你带来所有人对你的同情，而这个同情会让你得到更多的机会。我怎么可能害你？我真的没下药，不用这样压着我，我自己能走。疼疼疼，疼！别拽我！且慢！王上有口谕给舒夫人，你们退下。吓死我了！公子的心思，姑娘都知道。你们家公子再晚放1刻那个臭老鼠，我麻烦就大了。帮我谢谢你们家公子。姑娘，你可真是聪慧过人。对了，这几日公子要去长垣祭拜，所以不在宫里，这段时间就委屈姑娘了。可为何是翠凉殿啊？公子交代说，只要你带着这个荷包，翠凉殿便是这宫里最安全的地方。舒夫人，翠凉殿是冷宫，再往前走怕是坏了规矩，您还是自己进去吧。裴渊，你这是做什么？还不快把我给放了！急什么？阿烈，把东西拿来。猎魂散，夫君听着可还熟悉？
这可是掌门亲手交给你，让你有机会毒杀我的烈药。原来你都知道。可我毕竟没有用它，所以你才有机会活到现在。我原本以为夫君没有动手，至少说明你心里还有我。看来是我想错了。只有这个贱奴不死，你对我永远做不到一心一意。我不知道你在胡说些什么。来看看，这是谁呀？扶摇，扶摇，你对他做了什么？叫得真让人心碎啊！怎么了？府上的大夫宗先生说，小女在围猎场染上了疫病，一旦接触便会传染。小女生怕国公，加之小女样貌丑陋，脸上有一块胎记，生怕会吓到国公。一个人怎么能有2张脸？又不是一般的易容术。那张脸又好似在哪里见到过，难道是我看错了？魏川，在。老爷，长宁府宇文子家，可还有人啊？老爷，宇文子进宫之后，按照您的意思，长宁府的上下都已经被秘密处死了。眼下哪儿还有家人呢？是啊，当初怕宇文子一旦得势，长宁府节外生枝，给我添麻烦。现在倒好，似无对证了。哼，魏川，在。有件事情，还是你亲自去办一下。好。嗯。住手！都是我的错。你心疼了，那他就更该死。是我的错，别杀他！住手啊！我说我怎么这一觉睡得这么不踏实？原来都是些我不想看到的人。别挣扎了，我给你喝了失魂散，就算你武功再高强，你也没有力气的。师姐，你就不想光明正大跟我打一架吗？光明正大？你这人不配光明正大。还记得这把刀吗？你就是用这把刀毁了我，毁了我和我的夫君。裴渊，裴渊，你听我说，你要是再替这个贱人说话，我就真的杀了他。那师姐不如给我个痛快。痛快？我做梦都想报复你。你觉得我会让你痛痛快快的死吗？我要让你跟我一样惨。啊不！我要让你比我更惨！时至今日，你都不知道自己的脸是谁弄的吗？
罢了，今日是我大意，师姐想对我怎么样，也弄花我的脸吗？我刚才确实是这样想的，不过现在我改主意了，咱们玩个更刺激的。今天你们2个人，只有一个能活着。这猎魂散，夫君，你看是你喝了呢，还是让这个贱奴喝呢？裴元，你何苦如此呢？你难道想替他死？裴元，我错了，我知道错了。以前是我不懂得珍惜你，但是我现在想明白了，这个世界上只有你对我是一心一意的。我们好好过日子吧，我以后再也不会辜负你了，裴元。好啊，那你现在就杀了他。好，我杀了他。我杀了他。我在这看着，不许耍滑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。不要！你快跑！你快跑！你以为他能逃得出这间屋子吗？好，既然一定要死一个，我死！大师兄！我死，能换扶摇一条命吗？大师兄！大师兄！不要！你快跑！快跑！求你了，放下吧，好不好？放下这段恩怨吧。你宁愿死，也不愿伤害他。你为什么这么傻？你知道你这样做的后果吗？我让你爱我，为什么这么难？放下吧，裴元。师兄。我放不下，
你的脸是我毁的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你从来没有把我当做一个人。我从小和你一起长大，一心一意的照顾你，可你呢？待我都不如一条狗。这一切都是你应得的。还有你们，别以为我是在帮你们。我恨你们每一个人。我要你们都去死，都去死！不要！不要！裴月！大师兄。有一件事我没有做错，那就是爱你，永远爱你。如果我们能再回到学业上，该多好！你懂什么？三界有什么好？若无贪嗔，若并无烦恼，又怎能叫我一不散回头？为爱就为恨求，为情把魂魄都丢掉。要爱的那个爱我，只要那一个爱我。你用什么换这一爱难求？没事吧？没事。来，我教你。又怎叫活活不生诛心斗？为人守，为心留，为梦把运气都赶跑。要我美得多，他魂魄一直在他心里闪烁。有道说此生所求，不过翻云覆雨厮守。求若不得，执念悬心，眉头紧锁。有道说来世若求，唯愿寒蝉战马参透。梦
祈求，赐我爱着，半生着我。你看，今天晚上的星星多漂亮！说此生所求，不过翻云覆雨厮守。秋若不得，执念悬心，眉头紧锁，领导说来是多久？微云寒藏着那残头，梦为星宿，自我爱着。大师兄，大师兄。